冬练3九，夏练3伏。我们云南几届攀爬比赛的冠军种子选手小胖哥又过来练车了，大家跟我一起来看看一个冠军是怎样练成的。可以看到，在那么窄的一个坡道上要进行那么小的一个转向，是需要多么细腻的操控，然后要爬上这样一个60-70度的坡，对油门操控的细腻程度可想而知。厉害了！不服的，来我们顶江飞的室内攀爬场，过来练练。